的兄弟姐妹们好，今天开始们做手抓排骨。看一下我准备的材料，有排骨、葱姜、花椒、八角、香叶、桂皮、冰糖，还有我师傅做的西瓜酱、料酒、老抽。喜欢的上你家关注，马上开始做。礼拜天了，给孩子们做好吃的排骨。凉水下锅，抛出血沫捞出，洗净控干水分，锅里倒油，放冰糖，捞出汤热下排骨，下碗排骨加热水，水没过排骨，加料酒去腥，放葱姜、花椒、八角、香叶、桂皮，少来点我师傅晒的西瓜酱，来点老抽上色，大火烧开，火烧开，改小火慢炖，十分钟后放盐。小火炖四十分钟后，大火收汁儿。大火收汁后出锅。手抓排骨做好了，马上开始吃。手抓排骨做好了，老爸先吃。老妈的，哎呀，孩子二一的，老大的，老二的，伟伟的，哟，这是俺家闺女的。哎，老三吃不吃？老三有啦，看一下我这个手抓排骨，感觉有食欲的上你家关注啊，哟，老三再来一个，哎，手抓排骨开始吃了啊，吃一口哈。口感软烂，特别透骨啊！有时间给孩子们做一下，特别好，好不好吃？好吃。有时间做一下，我师傅做的酱就是好哈，酱香味特别浓。嗯，还行，还行，还行。嗯，哪壶还骨头掉完了。